只要在30天内捕获300头短吻鳄，就可以获得政府奖励的100万美金。随着捕鳄赛季已经过去一半，各小队都为了完成目标而展开了白热化的竞争。早上5点，老朱就已经开始准备出发捕猎。为了加快进度，老朱还特意把二儿子兰迪也带上。但远处天空密布的乌云似乎预示着今天有大事要发生。如果天降暴雨，会导致气温降低，而短吻鳄这种冷血动物只有在高温环境中才会浮出水面觅食。不一会儿，老朱父子就来到了一处诱饵放置地点。优雅的威力叼着华子上前查看，由于水草和树枝交叉，威力耗费了不少时间才抓到鱼线。几乎是在拉扯鱼线的一瞬间，已经咬钩的短吻鳄就发出了嘶吼声。瘦弱的威力开始和鳄鱼展开搏斗。老朱看准时机，拿来美式超网，直接一枪送走。一条300多斤的短吻鳄正式进场。为了让自己捕捉的鳄鱼卖个好价钱，老朱还特意带来了秘密武器。他把捕获的鳄鱼转移到专门带有冰块的小船上，这样可以防止鳄鱼腐败。远在80公里外的老布也开始了一天的忙碌。与别人不同的是，他今年只搞到了80个标签。之所以弄到这么少的配额，主要是因为捕鳄是卡金人的祖传手艺，在当地人的习俗中传男不传女。为了延续家族技术，所以老布每年会弄一点配额来教授自己儿子。今天老布的运气可以用逆天来形容。刚来到湖中不久，就发现了好几条鳄鱼。由于湖中没有树木，老布的2个儿子就在水中插入一根很粗的木棍，然后用一根较细的木棍横在底端，再悬挂上一块过期2年半的牛肉。腐烂的味道能够快速吸引短吻鳄前来觅食，只是这恶心发臭的味道把2个儿子熏得想要逃离。来到老朱父子这边，由于老天爷眼看着就要暴风雨，此时父子2人也在和老天爷赛跑。当他们转入一条河道后，就立刻发现了鳄鱼。老朱抓紧将船开过去，威力一把抓住绳子开始拉扯，水中的鳄鱼顿时剧烈挣扎起来。别看这份工作很危险，实则一点都不安全。瘦弱的威力凭借一双铁手和鳄鱼搏斗，几次都差点被鳄鱼拽下船，但由于鳄鱼没有露头，老朱也不敢贸然开枪。终于在等待了几分钟后，鳄鱼体力渐渐不支，老朱瞅准机会用美式超网一枪截获。此时天上乌云开始变幻，一场暴风雨似乎马上就要袭来。老朱果断开船赶回码头，但由于小儿子兰迪被一条亚洲鲤鱼袭击而耽误时间。等他处理好后，发现父亲的小船早就没了踪影，而这片沼泽地支流交错密布，并且到处都长满了柏树。没有单独狩猎经验的兰迪毫无疑问的迷路。由于兰迪驾驶的小船带有冰块，当老朱发现小儿子脱离队伍后，只能停在原地等待，眼睁睁地看着刚捕获的鳄鱼一分一秒地腐烂下去。另一边，小儿子兰迪只能选择最笨的方法，那就是挨个寻找每一条支流。最终在浪费了1个小时后，兰迪终于找到了父亲的队伍。随后老朱抓紧把鳄鱼转移后，用冰块覆盖起来。来到麦克和布鲁斯这边，麦克今天有90条鱼线等待着检查收获，而布鲁斯还是1人1狗单独狩猎。当他来到湖中央的区域后，发现这里突然飞出了很多鸟类。以往这些鸟类都是月底来到这里栖息，反常的现象说明这里的天气有可能会迎来极大的变化。而短吻鳄又是冷血动物，一旦气温降到15度以下，将会停止觅食和活动。那所有的沼泽猎人将不得不停止本赛季的狩猎活动。布鲁斯今天特意带了50斤的腐烂牛肉，稍加调拌后就把它们都挂在了鱼钩上。来到老布这边，他正在带着儿子回到放置地点捕捉鳄鱼。今天小队第1条鳄鱼就长达10英尺。由于捕捉鳄鱼是卡金人父子相传的手艺，老布这个赛季带着儿子外出的意图已经非常明显。暴风雨的来临让沼泽猎人不得不停下脚步。麦克回到家后，开始采摘后院自己种植的秋葵，做一顿鳄鱼秋葵汤。麦克和布鲁斯组成的克里伯特家族美美享受了一顿晚饭，然后准备好明天捕猎所需要的物料后，就等着明天一大早出门行动了。可天有不测风云，第2天凌晨，整个南部州都下了一场暴风雨，整个墨西哥湾的气温骤然下降。这样的温度下，鳄鱼已经停止觅食，但为了完成配额指标，每个捕鳄人还是要坚持外出打猎。在这样极端的天气下，猎人们不仅要面临暴雨带来寒冷的疼痛，还要时刻躲避雷电的攻击。为了赶上进度，布鲁斯今天至少要捕捉15条鳄鱼。当布鲁斯赶到第1个诱饵放置地点后，才发现由于一夜的风雨早就把钓线破坏，时间紧任务重。布鲁斯来不及伤心，就赶去下一个标记地点。远在50公里外的威利父子也在勇敢地对抗风暴。去年的一场暴风雨曾经将老朱的房子夷为平地，给老朱的家庭造成了极大的困扰。与布鲁斯命运相同的是，威利父子检查钓线后同样没有任何收获。原本随处可见的短吻鳄突然一夜之间消失不见了。这种极端暴雨天气导致的气温骤降，会让短吻鳄几天几夜不会觅食。更严重的后果是鳄鱼就此冬眠，那将给当地猎人造成不可磨灭的影响。与威利父子冒着暴风雨外出打猎不同，老布父子3人显得悠闲得多。反正暴雨天气也没什么收获，倒不如躲在车里好好聊聊人生。来到威利父子这边，当他们准备前往下一个标记地点的时候，威利突然发现了岸边有新情况。老朱赶紧停船，开始观察周围水域。只见100码外一条鳄鱼露出了头，看这样子估计得有个12英尺长。如果抓到这条鳄鱼，将会带来至少1000美元的收入。由于短吻鳄的命门在头部的后1/4的地方，想要这么远距离的一枪命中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并且老朱只有一次机会。经过一阵瞄准后，老朱果断开枪，子弹没有意外的打偏了，而鳄鱼受到惊吓也逃入了水中。现在老朱面临2难选择，是继续在暴风雨中等待鳄鱼重新露头，还是果断选择下一个目标。老朱最终是选择了前者。
现在他们要做的只有耐心等待。在极端环境下，短吻鳄可以将自己的心跳降低到每分钟2次，这样可以减少氧气的消耗。经过漫长的等待后，刚刚那条短吻鳄终于露了头。这次老朱调整好心态，果断开枪，子弹不偏不倚，正好打中鳄鱼头部。父子两人必须赶在鳄鱼下沉之前将它抓获。随着威力将钩子抛入水中，这条还残存一口气的鳄鱼就正式被父子所捕获。老朱直接一枪送鳄鱼归了西。父子两人本以为今天这么极端的天气下会一无所获，没想到最终还是捕获了一条这么大的鳄鱼。暴雨带来的冰冷与疼痛立马消失。老朱还特意检查了一下第一枪命中的地方，有了收获的父子二人开心的开船回家了。与此同时，布鲁斯的运气就没这么好了。在检查了所有的钓线后，全部一无所获。无奈之下，他只能取下牛肉准备回家。可天无绝人之路，当他开船经过一棵小树的时候，突然发现一根紧绷的钓线。毫无疑问，这是一条鳄鱼咬钩了。布鲁斯抓紧停船准备捕捉，鳄鱼还在做着最后的挣扎。布鲁斯用美式超网一枪送走。虽然这条鳄鱼体型不大，但总比好过今天做了空军。没有多少收获的布鲁斯只能失望的驾船回家。而另一边，麦克却被上天眷顾着。由于暴雨导致水位暴涨，冲出了堤坝，短吻鳄也被冲出了他们的巢穴。很多鳄鱼就只能在草丛躲避冰冷的雨水，这对麦克来说简直不要太容易，一枪一个随便带走。不一会儿就抓到了10条短吻鳄。在捕获了满满一船短吻鳄后，夫妻俩找到了儿子小麦克。可惜这个年轻的菜鸟一条鳄鱼也没有抓到。小麦克在得知了父母捕捉的地点后，马不停蹄地开船前去捕获。不得不说，这个窝子果然好。刚到这里就发现了一条上钩的鳄鱼，果断开枪直接带走。很快，第2条、第3条。随着捕捉到的鳄鱼越来越多，年轻的小麦克也逐渐找到了自信心，一连捕获了7条鳄鱼，加上老麦克捕获的9条，今天算是超额完成了任务。等布鲁斯看到小麦克今天这么多的收获，不敢相信的他赶忙跑过来询问具体位置。小麦克终于在舅舅面前装了一回逼。